4月8日，范丞丞或爸爸范涛送机现身北京机场。范爸爸身穿黑色长款外套，身材纤瘦高大，和儿子同框竟然颜值身高都不输阵，欣慰十足，不禁让人赞叹这对父子档怕是可以组合出道了。而照片曝光后，网友纷纷评论道：“爸爸和丞丞都好帅，基因好强大啊！”哈哈，范爸好可爱，丞哥也好可爱。范爸爸年轻的时候肯定帅，毕竟现在也可以。儿子出门工作，爸爸送机很正常。范涛爸爸好帅。非凡娱乐实时报道。